一朵章鱼花，祝给我双击的老铁貌美如花。大龙虾，美滋滋的啊！这个龙虾花了我500个大洋，咱老铁能不能省我500个双击？太难了。如果双击能过500，明天给你来句更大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500双击。还是龙虾好吃。